医生，我爸怎么样了？对不起。对不起是什么意思啊？我爸到底怎么了？你爸过世了。过世了？什么？这怎么能过世了？你说怎么回事？这怎么死了？ 肿瘤切除的挺顺利的，但是缝合的时候突然大出血，人没救过来。谁呀？是我。清风的手术没有任何问题。哎呦！调查组之所以介入，是因为清风被病人的家属蓝俏俏举报了。谁？ 蓝俏俏，蓝俏，不可能啊！他为什么呀？蓝俏俏说，清风利用他救治父亲的心理，提出要求要跟他谈恋爱，他被迫接受了。现在父亲手术失败了，所以他选择举报清风。胡说！他胡说八道的。调查组已经找到人证了。我问你，蓝栓柱入院以后。 你是不是在医院跟其他医护人员介绍过，说清风跟蓝俏俏是男女朋友？哎，小贾，哎，小贾，哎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，小王，小王，小王，哎，我给你们介绍一下啊，这是我儿子的女朋友蓝俏俏。<笑>你是不是在专家公寓也碰到过本院的两个医生，也给人家介绍过？ 你还给周围邻居看过蓝俏俏的照片？我想问你了啊，咱们想看看我儿子女朋友的照片。看见了吗？太漂亮了！太漂亮了！你要媳妇长挺漂亮啊。那当然了，我看着。那都是我一厢情愿的，是我想撮合儿子跟蓝俏俏交往，儿子根本就没同意。可是我看了蠢事儿了。如果不是我想拆散关于清跟儿子，应把蓝俏俏塞给儿子的话，就不会有今天的事情。你也不用太担心，一定都要等到调查结果出来以后再定。 休息会儿，吃点东西呗。我不饿，你吃吗？你这样我会把自己累垮的，我心疼你了。等会儿再查。 要不吃我喂你了啊！你喂我吧。好好吃，给自己吃。我不吃，给你做的。 香啊！我吃了。吃完我陪你出去走走。关于患者蓝栓柱手术死亡事件，现在通报一下处理情况。新外科副主任。 徐清风暂停一切工作，等待处理结果。参与手术的每一个医护人员，每人写篇详细的报告，将各个岗位手术中出现的所有问题如实汇报，调查进度和结果通报全院。每一位医护人员都应该自我检讨。
引以为戒。徐医生。